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同学聚会上，看我一直盯着那块手表，未婚妻的白月光林嘉义当即摘下手表丢到我面前，轻佻道：“喜欢啊，喜欢那就送你了，反正陆雪送我的礼物多着呢。”此话一出，一众同学纷纷起哄，吹捧林嘉义：“你这也太阔气了，几百万的表说送就送。”他们纷纷讥讽地看向我，我充耳不闻。林嘉义不太满意我的反应，他举着酒杯，转头对我的未婚妻陆雪开口：“这么贵的表，租一天也不少花销了。你家男人不懂事啊，我都送他这么贵重的东西了，他怎么连声谢谢都不说？”所有人的目光再次凝结在陆雪的身上，他握着酒杯的手抓得更紧了，瞥了我一眼：“陈平，你连声谢谢都不会说吗？”望着陆雪眼神里的羞愤，我只是摇摇头，并没有说话。陆雪都当上千金小姐了，还是那么幼稚，依旧试图靠着打压贬低我来抬高她自己，满足她那可悲的自尊心。配合了她太多次，这一次我没有耐心继续陪她玩什么公主骑士的游戏了。我摆摆手拒绝：“不用了，我不稀罕别人用过的东西。”我说的只是表，可陆雪联想到的却比较多，她当场气红了脸。林嘉义摆摆手，装出一副大度的模样：“算了，看在小雪的面子上，我也不为难你了，当场喝一个，就当是道谢了。”说着，他给我倒了一大杯纯正的白酒。我推开塞到手上的酒：“我酒精过敏，喝不了。”林嘉义无趣地摇摇头，转而玩味地对陆雪开口：“陆雪，你压不住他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还是陈平的小跟班啊。”陆雪被我落了面子，冷眼看我：“你非要扫兴吗？不就是过敏吗？还不是喝的少了，多喝点不就适应了？”他那咄咄逼人的模样让我很陌生。我还记得曾经他不顾一切地在酒局上为我挡酒的样子，如今还没过去多久，他就彻底大变样了。无视他的怒火，我默默拿着平板点了杯牛奶。诡异的气氛僵持了一会儿，陆雪沉了脸，闷闷地喝了一大口酒。其他人也转移了话题。林嘉义和陆雪，男帅女美，简直绝配。陈平不知道上辈子积了多少德，居然能陆雪结婚，简直是癞蛤蟆吃上了天鹅肉。他们满眼都是嫉妒，可他们却忘了，陆雪也不是一开始就是大小姐的。她落魄时连学费都交不起，林嘉义抛弃了她，所有人都嘲讽她是垃圾站的野凤凰，只有我陪着她，甚至辍学打工供她读书，只为把翻身的机会让给她。然而就在我们准备结婚的那年，她被陆家寻回，一跃成为了富家千金，一切都变得截然不同了。再次提及此事，没人说我的无私奉献，全在说我是早有预谋，心机深沉。可惜了，要不是陈平耍心机，怎么能得到你？越想还是觉得可惜，你和林嘉义简直太般配了。陆雪听闻没有反驳，只是笑得越发深沉，抓着我的手，满脸深情。我那时候只是为了考验他，故意装穷的。我最爱的人只有陈平，我和林嘉义不过只是普通朋友，大家不要再乱说了。可在场的没人是傻子，只是不好驳了陆雪的面子，便笑着自嘲。看来是我们这些俗人错过了大小姐的考验，还是陈平命好啊。他们说着，自顾自罚酒。这时服务员端着热牛奶进来，原本还笑意满满的林嘉义忽然皱起了眉头。陆雪毫无征兆的一巴掌打在了服务员的脸上，牛奶打翻了一地。他愤怒地说：“不知道嘉义乳糖不耐受很严重，闻见味都会吐吗？谁点的牛奶？”所有人面面相觑。我淡定地抬起了手，
陆雪忽地瞪我：“陈平，我让你喝酒，你就故意让林嘉义也不舒服，你怎么这么小心眼？”他小心翼翼地给林嘉义递水，又拍背的，时不时瞪我，完全把我当作个恶人看待。林嘉义失笑摇头：“你这人哪有不行啊？度量太小。”陆雪咬牙不说话，一副我把他脸面丢尽了的模样。其他同学笑着说：“林嘉义过敏的事情知道的人不多，也就你这个女朋友记得最清楚了。我看陈平也是无意的，你消消气。”陆雪脸色好了几分，纠正道：“我和林嘉义早就分了，别瞎说。分是分了，可他还是下意识的偏心林嘉义。我喝酒过敏不要紧，而林嘉义只是乳糖不耐受，他就急得不行。谁才是他念念不忘的人？一目了然。”待到陆雪消了气，他也没了兴致，拎起包拽着我出包厢：“行了，好好的一顿饭被你搅黄了，回家吧。”陆家的豪车一直候着，上了车之后，我把早就摘下来的假表丢给他。陆雪有些不满：“行了，表我只是拿错了，你别一天天的就知道在小事上吃醋行吗？我给林嘉义送礼，也只是希望有一天他能帮到我。多条朋友多条路这个道理，还用我教你吗？”说着，他高傲地昂起头，又拿出了钻戒，随手丢给我：“这是结婚戒指，下月的婚礼上要用的，别弄丢了，很贵的。”我冷笑着，却没有吱声。如果不是女主落魄过，以林嘉义的家世，8辈子都遇不上他，还和我扯什么帮助？我没接，他以为我在生气，直接塞我外套口袋里。可他却不知道，这婚我已经不想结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都吃得差不多了，陆雪才姗姗来迟上了餐桌，端着参汤喝了一口就吐了，埋怨地对我说：“你睡糊涂了，怎么做的这么难吃？”陆雪以前营养不良，总是头疼，我心疼不已，四处求方子，熬了药她又嫌苦不肯喝。为了哄她喝下，我花了很多心思，不知道喝吐了多少次才熬成这味道好喝、药效还足的参汤。每天都提前3小时起床为她煮，但现在我懒得煮，也懒得回话。佣人闻言冲上来，板着脸气呼呼地告状：“小姐，这参汤是我煮的，陈平睡到8点才起，是我怕小姐醒来喝不上才煮的。今天就连早餐都是我准备的，何止啊！”佣人见我点没起床，还狂拍门喊我，警告我要是漏了参汤，陆雪怪罪下来，他可不会替我隐瞒。就现在，他还是一副怒气冲冲的模样，瞪着我，仿佛他受了莫大的委屈一样。可他却不记得了，煮饭本就是他工作内容之一。之前我是担心不合陆雪的口味才接手的，没想到如今却成了我的责任。陆雪只是皱了皱眉，随口道：“知道了，你继续去忙吧。”看着佣人得意地扭着身子离去，我才恍然大悟，怪不得陆雪家的佣人一直都苛责我，瞧不起我。现在我明白了，这一切都是因为女主人的默许。他正准备教育我几句，这时佣人提着几个礼盒进来，笑道：“他们的消息真灵通，知道今天是老爷宣布您是继承人的日子，还特意送了礼物来。”陆雪想起什么，训斥的话卡进了喉咙里，难得柔和了语气问我：“你今天是不是也要去公司？跟着我的车一起去吧。”我确实要去公司，不过是去找他爷爷商量退婚的事情。将早餐吃完，我起身离开。“不用，我不是不配做你的玛莎拉蒂吗？”陆雪愣愣地看着我，而我已经出门离开了。曾经最苦的那段时间里，我骑着电动车风雨无阻的从送他上下学到上下班。冬天太冷，我戴着手套，可还是长出了冻疮。他心疼地捂着我的手，说他要努力赚钱，
以后买豪车给我开。可他被家族认回当天，就开了辆跑车回来，而副驾驶坐着的人却是林嘉义。我好奇地说想试试豪车的手感，他眼里满满的都是嫌弃。你的手太粗糙了，别摸坏了我的方向盘。说完，他也觉得过分了，又腻在我怀里说，我只是心疼你，但是不会表达。我给你办了美容院的年卡，你去保养保养这双手。我当时真的以为是如此，心中雀跃他竟如此关心我。可后来他总以各种理由拒绝我上车。有次下大雨，我在路边打不到车，他明明看到了我，却还是猛踩油门，溅了我一身污水。陆雪停下车看向我，对不起啊，我不小心把刹车踩成了油门，你现在浑身都是泥，要是坐脏了车，洗车还要花很多钱的。乖，自己打车回去，路费我报销。他说完还不等我反应，就踏着油门扬长而去，甚至连把伞都舍不得丢给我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之所以急着离开，是去接和我方向相反的林嘉义去了。当天我看到林嘉义发的朋友圈视频里，陆雪和他故意开车进泥泞中，只是为了重新体验童年的乐趣。配文：鲜红的玛莎拉蒂就该在泥泞中生长。当我问起此事时，陆雪反应平平，随口解释道，林嘉义是我的生意伙伴，我就算再不开心也要迎合的。你不懂，这是我们这种豪门子女无法拒绝的社交。可我明明看到视频里他明明笑得很开心，比和我在一起开心100倍，哪有那么多借口，只是不爱罢了。我下了车，迈步刚走进公司大门，就发现无数双眼睛盯着我。见到我来了，他们就停了声，但也有胆大的直接开口，有什么好不能说的？陈平不就看着风光些，实际上就是个没有地位的豪门赘婿。总裁那么有钱，能嫁给他是他的福气，不就在外面玩玩吗？那些男总裁哪个不是家里红旗不倒，外面彩旗飘飘的？怎么换我们女的就不行了？有人附和，有人偷笑，有人鄙夷。我默默拿出手机，刚好一条新闻弹了出来，内容是陆雪和林嘉义勾肩搭背进了酒店的照片，而且直到天亮才各自离开。还不等我发应，陆雪穿着利落的西装赶到，神情冷厉，都没事做吗？在这嚼舌根？她训斥完后，甜蜜地搂着我的胳膊。昨天我们是约着一起在酒店里玩大冒险，我老公也在的。媒体拍到的不过是我玩游戏输了的惩罚，是吧，老公？我没搭理他，正脱开他的手，径直走进了 VIP 电梯。陆雪呆愣在原地，员工们纷纷偷笑。陆雪眼神冰冷地一扫而过，下次再敢胡说八道，我割了你们的舌头。陆雪警告了一下他那些员工，小跑着追上我。他堆着笑脸看我，我却没有反应。昨天同学聚会完，我们就一起回来了。他后面和林嘉义被拍到，明显是之后又约了局。他偷约男人，还想拿我挡枪，可笑！他一直拉着我说话，我全然没理。他之所以这般讨好我，只是因为今天是爷爷宣布他是接班人，继位总裁的好日子，想要我配合他，省得丢了他的脸罢了。但爷爷还没到，他却破天荒地拉我去了他的办公室。那个地方一直是我的禁区，有次他忙碌到胃疼，我熬了4个小时的粥，为了送给他吃，踏入了18层，他就当着所有员工的面数落了我足足半个小时，仿佛我犯了天条一样。之前我还以为他只是心情不好，拿我撒气，可直到他办公室门打开时，林嘉义翘着2郎腿坐在他工位上，拿着他的工作电脑打游戏的时候，我才明白
他只是怕我发现他的秘密。陆雪一愣，显然也没料到林嘉义在。我一个正牌未婚夫，还是公司职员，都不能随意出入18楼，而林嘉义不过一个外人，别说随意出入公司了，连陆雪私密的电脑密码都有。真不愧是大小姐独一份的偏爱。陆雪拉了拉我，解释道：林嘉义过来只是为了工作。对了，昨天的事情你跟陈平解释一下，我们只是聚在一起喝酒玩游戏，什么事都没有发生。林嘉义挑眉，很不乐意地反驳道：你都是继承人了，为什么一点点小事还要向他一个赘婿汇报？大小姐当成你这样的，真是没意思。陆雪脸色难看，却没有反驳。那是因为她不是真正的千金小姐，她只是陆老爷子在外的私生孙女。因为我是他爷爷恩公的后代，她才得以被认回。当年陆老爷子差点饿死在街口，是我曾祖父给他吃的，给他钱，带他创业。后来我家没落，他找了我许久。陆老爷子最迷信因果循环，而多年过去，他的公司已经在走下坡路，他的子孙一事无成。他希望我来选出未来的继承人，给公司带来新的生机。陆雪的3位大哥闻言变了脸色，开出天价拉拢我统统拒绝了，而是指向了陆雪。连我也没有想到，爷爷居然真的把他当继承人培养了3年，对他继位唯一的要求是和我结婚。陆雪就这样被捧着过了3年，都快忘了，没有我也就没有他的今天。面对林嘉义的质疑，陆雪没有吭声，而林嘉义以为陆雪默认他对我的羞辱，越发得意洋洋地跑来我面前挑衅：陈平，你只是运气好和他结婚了而已，可他心里只有我，我们都说好了，结婚后继续一起玩，是吧？陆雪。林嘉义以为陆雪还会和一起一样向着他，可这次陆雪却冷了脸，怒道：闭嘴，我们只是朋友，我的爱人只会是陈平，下次别让我看到你在欺负他，否则你连人带公司一起滚蛋。这是陆雪第一次对林嘉义说了重话，他很生气，沉着一张脸跑走了。陆雪虽然没有追上去的动作，可他的眼神却跟着林嘉义一起飘远了。不过，连他最宠爱的初恋都背对了，我忍不住感慨，金钱的魔力真大。说到底，陆雪谁也不爱，只有金钱和权力才能填补他空虚自卑的内心。而我早打算和他分开了，也不会再有下次了。过了许久，他才招呼我坐下。我在沙发上坐下，发现缝里有个花里胡哨的东西，随手一扯，竟然是条男士内裤。陆雪慌忙夺走，胡乱塞进了抽屉里。她难得一次没有教育我，而是虚心地解释道：有时候林嘉义喝多了不想回家，我就让他在办公室借住了会。我没说话，只是扫了一眼这个办公室，一眼就发现桌上摆着一幅情侣手印画，下面还写着他和林嘉义的名字缩写。不由得想起有一天，我浪漫地带他去画画，只是想留下一些美好的回忆。陆雪一看要把颜料涂满手，当即皱起眉头。我们这些从小干农活的人，最讨厌手弄得黏糊糊的。我当时只是觉得冒犯了陆雪，还跟她道歉了很久。可我怎么也没有想到，陆雪把我赶走后，却把林嘉义叫去了。陆雪顺着我的目光看去，似乎也反应过来，立刻又将画框扣下了。她再次解释道：这都是应酬，你都不知道我有多烦。这些谎话他也就骗骗自己，若他真的厌烦的话，会放在最显眼的地方上，一放就是2年半吗？我懒得质问，他以为解释了事情就过去了，不愿意和我独处，便借口说要打个电话。
推门出去了。我迈步溜达到电脑桌前，却发现他的屏保居然和林嘉义的合照。这时，聊天框弹了出来，我看到他给我备注的全名，给林嘉义备注的却是甜心小可爱。我虽然已经死心了，可还是觉得这一幕刺眼得很。我正准备出去透透气，就听到陆雪在楼梯间打电话，轻声安慰林嘉义：“好啦，他毕竟是我爷爷认可的老公，我总得给他点面子。回头我就把公司交给你打理。”我有些意外，毕竟在我记忆中，他从来没这么温柔过。至于公司，他更是生怕我染指分毫。我没继续听下去，径直回到了办公室里，看着桌上我辛苦3天3夜帮他赶制的方案，我不由得自嘲一笑。曾几何时，他刚得到继承人身份时候，还很害怕管理不好公司，让爷爷失望。我帮他做方案，只因为眼花的打错一个标点符号，他哭得捶了我半个小时，至今还总埋怨我就会拖他后腿。而如今，只是为了哄林嘉义开心，就给他内定一个高利润的项目名额，他真的变成了我不认识的模样。反正也用不上了，我将方案丢进垃圾桶里。这时陆雪没事人一样走了进来，他撞见我举动有些意外，刚要说些什么，爷爷就带着3个哥哥在一群人的簇拥下赶到。听说你们小两口在18楼，我们就直接赶过来了。陆雪轻声笑了笑：“是呀，今天的陈平有重要的事要做。”说完，他把手伸到我面前，他看到我迟迟没有反应，愣了下，提醒道：“老公，别害羞了。我知道你特意定制了钻戒，就是想亲自给我戴上。”我冷眼看着自导自演的他，掏出陆雪塞在我口袋里的戒指，当场一丢，黑丝绒的戒指盒滚到了沙发底下。全场哗然，纷纷看向我和陆雪。陆雪有些不好意思，强撑着笑，偷偷掐了我一下，解释道：“陈平，你急的都把戒指弄掉了，快去捡起来。你今天不是想要当场求婚的吗？”我冷笑地甩开了他的手。我现在想做的就一件事，退婚。办公室的气氛顿时凝结了，陆雪的笑容也彻底僵住了。她瞪着眼睛，难以置信地喊道：“陈平，你说什么？”他那死气沉沉的3位哥哥在这时忽的眼睛一亮，其他人纷纷低着头，竖起耳朵，边看戏边降低自己的存在感。我重复了一遍。陆雪忽地拉住我的手，不停眨眼，给我暗示：“陈平，你不要意气用事，有什么事情不能好好谈谈吗？”他3哥忽然冒了出来，给我递了张照片。本来你们小两口之间的事，我们不想掺和，可小妹你实在是做得太过分了。试问，有哪个男人能接受自己的未婚妻在外面疯玩？我拿着照片一看，是陆雪和林嘉义亲吻的照片。即便我早就知道事情不可能像陆雪说的那样，什么都没有发生，可当真的见到这一幕，才觉得心寒。陆雪最讨厌和我接吻，每次都只是蜻蜓点水意思一下，而照片里她和林嘉义交换口水，连耳垂都是通红的，这分明是深爱到了骨子里。陆雪看到这些照片，一把抢了过去：“好啊，3哥，你居然合成照片陷害我！想来我昨天的照片也是你找人拍的吧？还上传给了媒体。你知道你这样做会让公司的股价下跌吗？”3哥倒是没推辞，笑道：“小妹，你如果不做，我也没有可乘之机啊！损害公司声誉的人，分明是你。”陆雪气的眼睛都红了。昨天的事情我都跟陈平解释过了，只是朋友的团聚，他也知情的，是吧，老公？他夹着嗓子喊我，每次他这样，我都知道他是有事求我，可我却冷冷站着，没有回复。
以前我护着他是因为爱，但现在被他伤透了心，也不愿多管闲事。但我知道陆雪继承人的位置是保不住了，至于他还能不能分到家产，就看他的本事了。在争夺家产的斗争中，他的2个哥哥也不甘示弱，3人首次联手，颇有种不把陆雪踩在脚下誓不罢休的架势。二哥拿出一沓文件，恭敬地交给老人。小妹这3年来多次将公司项目转交给林嘉义这个小白脸手上，他家公司若是有实力，我也不多什么了。可他们家价格高，质量却是最差的，已经有很多客户投诉了。长此以往，公司要在他手上完蛋。大哥什么动作都没有，只是叹了口气：“爷爷，小妹手里的权力太大，和妹夫身份地位悬殊太大，迟早是要受委屈的。本来这是他们的私事，我这个做大哥的不该多说什么。可毕竟陈家是我们的大恩人，如此忘恩负义，委屈了他，怕是会影响陆家的财运。既然今天陈平也提出了不满，不如先让他们2人分开，都冷静冷静再谈。”陆雪彻底白了脸色，挡在我的面前：“你们少胡说了，我那么爱陈平，怎么舍得他受委屈？”人无语的时候是会笑出声的。我笑了笑，拉开他：“行了，今天退婚之后，你终于可以正大光明的和林嘉义在一起了，再不用辛辛苦苦编理由，费心的跟我解释了。”陆雪瞪大了眼睛：“陈平，我没有，我对天发誓，我和林嘉义只是朋友。”爷爷抬手打断这场闹剧，看都没看陆雪一样，只是严肃地问我：“你真的想清楚了吗？”我点点头：“我想得很清楚。”爷爷这才叹了口气：“既然你决意如此，那就取消婚约吧。只是可惜了，还以为我们有缘能成为一家人呢。不过不用担心，就算你和陆雪不结婚，我永远也是你的爷爷。”我笑着道谢。大哥笑着提议：“爷爷，虽然陈平做不成您的孙女婿，但是您可以认他做干孙子，咱们还是一家人。”其他2位兄长纷纷附和，他们都很清楚地明白，陆老爷子虽然迷信，又想报恩，但还不至于把自家的企业交给我这个外人继承，最多就是给一些股份或者好处，让我舒舒服服地活到老。陆雪本来就是私生孙女，从小养在外面又不亲，这样一来就彻底断送了陆雪当继承人的可能性。陆雪第一个跳出来反对：“不行，爷爷，你认了他做孙子的话，我就真的和陈平结不了婚了。”可没有人理会他。爷爷笑得很开心，眼前一亮：“这是个好主意。陈平，你什么想法？”似乎怕我拒绝，他又道：“我只认你这个人，你不用改姓的。”其他3位兄长也热情的附和，都已经开始叫4弟了。如此一来，我也没什么好推脱的。反正不管如何，陆爷爷都是一心想要报恩，那就成全他老人家。陆雪脸色极其难看，要不是有厚重的妆容压着，他那张脸早就毫无血色了。和他的绝望不同，我被3位哥哥围着，热闹非凡。这时，秘书推门而入：“董事长，记者会的时间快到了，记者都到齐了。”二哥看着我穿得太朴素，提议带我去换身新衣服。三哥说亲自给我做发型。大哥给我了一张黑卡，说我不花就是看不起他。我被人推搡着远去，就连爷爷都离开了。硕大的办公室只剩下陆雪一个人，她瘫在沙发上，很是慌张。记者会上，陆雪重新补了妆，她笑容满面地接收着大家的祝福。而我虽然换了身高定礼服，可还是被人遗落在角落里。这就是陆雪的赘婿老公吧？长得也不帅，看样子也没什么本事。这么窝囊的人，陆雪这种大美女怎么能看得上啊？
少说两句，也许人家就好这口呢。大家说话的声音都不小，而陆雪和往常一样，漠视着所有人嘲讽我。其实我还记得，一开始大家都还算收敛的，毕竟怎么说也要给陆家面子。自从有个人不小心说错话后，陆雪一句警告的话都没有，大家才嚣张起来。可最终一发不可收拾的，还是他带头嘲讽我，导致我颜面扫地。所有人都知道，我就是陆雪养的最没用的那条狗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林嘉义换了身白西装，手捧鲜花到场，他递上祝福，抱着陆雪。他故意露出来的项链在灯光下熠熠生辉，不少记者围着他抓拍。毕竟所有人都知道，陆雪在拍卖会豪气的一挥手，拍下价值9000万的钻石项链。所有人都以为是送给我的，却没想到会戴在林嘉义的身上。一时间，他们被众星捧月地追着采访，两个人站在一起，犹如一幅绝世美画。有记者询问他们是不是一对，林嘉义张了张口，正要说些什么，陆雪却抢先一步回答道：“我们是朋友，也是老同学，大家不要乱猜。以往他和林嘉义一起被吹捧，他都会很开心。可是这一次，他看着我，久久没有开口，最终刻意的和林嘉义保持了一定距离。林嘉义变了脸色，正要生气，就在这时，陆爷爷带着3位兄长姗姗来迟。陆雪拉着我一起上去迎接，当着镜头寒暄几句后，陆爷爷走上了台。陆雪使了个眼色，一名记者抢先上去询问：“陆先生，不愧是成功人士，您真是思想先进，不会因为陆雪小姐是女孩，就剥夺她的继承权。”陆爷爷当然明白陆雪的意思，知道她是想借助舆论逼她改主意。可陆爷爷要是这么简单，也不会将陆家经营到如今这个地步。陆爷爷虽然很不满，但还是笑容满面。陆家从来都是只看实力，不看性别。今天呢，我们召开这个记者发布会，是有好消息要公布。所有人都仰望着陆雪，林嘉义更是得意地瞪了我一眼，低头嘲讽道：“你根本就配不上这么优秀的他，我劝你识相些，就自觉滚蛋。我可以给你10万。”这笔巨款足够你花的了，别不知足的纠缠，否则到时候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我笑了笑，放心吧，我和陆雪的婚姻已经解除了，我和她之前彻底分了。林嘉义眼中闪过一瞬间的惊喜，可还是不太相信地看着我。陆雪现在这么有钱，你舍得离开她？我抱着胳膊没有说话。而陆雪在万众瞩目之下，喜笑颜开地准备登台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爷爷笑着指向我：“今天我要认一个干孙子，以后他就是陆家的一份子了。”陈平上台来露个面。记者会顿时轰动了，那些嘲讽过我的人纷纷都睁大了眼睛，目光在我和陆雪身上来回停留。陈平不是陆雪的未婚夫吗？孙女婿变孙子，那他们还结不结婚了？陆雪脚步僵在原地，眼眶瞬间就红了。她咬着唇，听着流言蜚语，一言不发。今天陆爷爷宣布后，他和我就再也没有机会在一起了。林嘉义听到这个消息，先是长大了嘴巴，不可置信。可当记者议论后，忽然反应过来，嘴角上扬，没了我这个对手，他就能拿下陆雪这千金小姐了。而且陆雪还是陆家的继承人，有了陆家做靠山，林家以后想没有钱都难了。他开心地凑到陆雪的身边，低声道：“没事，他不要你，我要你。”陆雪将嘴唇都咬破了，还是什么都没有说，也不敢在发布会上公开闹事。记者嗅觉敏锐，纷纷问道：“陈平不是您的孙女婿吗？”
陆爷爷认真地回复道：“之前我确实一直在撮合他们两个，可事实证明他们并不合适。陈平是我恩人的后代，他家里人都不在了，我看总有很多人欺负他，以后谁再敢欺负他，就是不给我这个老头子面子。”那些说陈平坏话的人纷纷打了个寒战，唯有林嘉义不以为然。这小子现在是神气了，可是没关系，今天是宝宝你当继承人的日子，到时候整个公司都是你说了算。他一个小小的陈平算个屁。陆雪摇摇头，他也不清楚，他和我到底谁在爷爷心中的地位更重要些。可陆雪还是心存侥幸，他毕竟和爷爷是血脉相连的亲人，一定是很看好自己，才选自己做继承人的，才不是因为什么恩人的一句话呢。他握着拳头，再次给记者发出信号。先前被陆雪收买的记者继续笑着问道：“那恭喜老爷子，双喜临门，今天也是您要公布继承人的日子，是不是要请陆雪小姐一起上台啊？”在陆雪期待的目光中，陆爷爷只是笑了笑：“继承人的事之后再说，我还没那么快死。”他自我打趣着。记者们又追着问和陆雪相关的事宜，三位兄长打断记者的谈话，将我拉上台，热切地给我分公司，送我股权。识趣的记者已经知道怎么写报道了，而陆雪全程都被冷落。林嘉义瞪大了眼睛，想要开口询问，陆雪却什么都不愿意说。一路上，兄长他们还在热情地招待，我都是笑着回应。别看他们平日里笑得和善，一旦触及他们的利益，个个都豺狼虎豹。陆雪之前要是没有爷爷护着，早就被他们害得连骨头都不剩。一回到老宅，陆雪积压许久的委屈喷涌而出。爷爷都说好了宣布我当继承人，怎么临时变卦啊？这3年来，爷爷对他格外宠爱，说什么都满足。他还真的当爷爷是真的宠爱他。陆雪却没发现，连他3位哥哥都是低着头站在一侧，不敢发言。爷爷没理会他，而是拉着我说：“陈平，你受委屈了。”陆雪皱着眉头，欲言又止。终于，爷爷有空理会他，却是直接将一沓资料甩在他的脸上。陈平那么爱你，你就是这么辜负他的吗？资料散落一地，都是爷爷派去的人调查到的结果。最近的一次就是昨天那次同学会的假表事件。陆雪心虚的抬头，倔强地解释道：“是柜员拿错了，我这就去找他算账。”他说着要走，可没人留他。他尴尬的又止了脚步，站在原地。爷爷拄着拐杖，冷眼看他：“少跟我耍小聪明，你还不够格。”说着，爷爷一个眼神示意，秘书便拿着手机递给他看。他送给林嘉义手表时的视频都被人拍下来了，还是很高清的对脸拍。视频里，林嘉义递来一只假表，鄙夷道：“拿这个送他，他那么穷酸，怎么认得出来真假？这样你又省下了一大笔钱。”陆雪笑着附和：“说实话，就他穿的那廉价的一身，就算带真的也会被当作假货。你这个表我就收下了。”其他人在场笑呵呵道：“这样多没意思啊！陆雪，下周不是要参加同学聚会吗？你让他带着，也好让我们大家乐呵乐呵。”陆雪拍着胸脯答应。看到这视频，我的心越发的冰冷了。我还以为那是一场意外，却没想到是陆雪和林嘉义合谋的，目的就是把我当狗一样戏耍。我为了他付出了那么多，放弃了那么多，我不图他回报我，可也万万没想到，真心换来的竟然是这个下场。当事人的我没有说话，陆雪却脸色苍白极了。她怨恨地瞪了他三哥一眼：“这些都是你收集的，对吗？”三哥不以为然。陆雪的朋友三教九流的人比较多，
他想混进去一个卧底，简直易如反掌。爷爷冷冷地看着他发疯：“滚吧！我没有你这样恶心的孙女！”所有人都冰冷地看着他。陆雪难以置信：“爷爷，就算我做错了事，可我是您的孙女啊！您剥夺我的继承权就算了，现在还为了一个外人，要将我赶走吗？”说着，陆雪指着我，大声怒吼：“陈平，你到底给我爷爷灌了什么迷魂汤？为了你，他连我这个亲人都不要了，爷爷都被他这些话气笑了。你还有脸提亲人这件事？我就一个独子，你妈妈将他婚勾走了，让他抛家弃子的就算了，还拉着他殉情。要不是看在你身上流着我儿子的血，我早就收拾你了。当初要不是你和陈平在一起，你以为你还能进得了这大门，当豪门千金吗？”陆爷爷威严无比：“来人，将他赶出去！”三位兄长沉默不语，显然早就知道这件事情的真相。而陆雪终于知道害怕了，他的血脉根本就不是筹码。他跪在地上求饶，可陆爷爷完全不理会。他又抓着我的裤腿哭喊：“陈平，你帮我和爷爷求个情，别赶我走。我知道我之前是做了些对不起你的事，可我一直都是爱着你的。”我甩开他的手：“不好意思，陆小姐，我可不敢当。现在知道求我了，早干嘛去了？同学聚会上贬低我时，不还是高兴得很吗？”陆雪抬头向三位兄长看去，却看到他们眼底浓郁的恨意。佣人拉着他往外拖，他的西服被扯得皱巴巴的，无论他如何哭喊，都没有人理会他。我看着这一幕没有说话。这些所谓的宠爱都是假象，偏偏陆雪看不懂，还以为这是陆家对他遗落在外的补偿。陆雪都快被拖出去时，还是大喊了一句：“放开我，起码让我收拾收拾东西再走吧。”他也是想明白了，别的不说，先拿走一些首饰，变卖了也能过上不错的日子。可佣人没给他这个机会。老爷说了，你的东西都是陆家买的，你不配带走，身上这套他们就不追究了，请你离开。陆爷爷单独带我到书房去，再次询问我继承权的事情。我笑了笑，之前是我冒犯了，这是陆家的家事，我无权干涉。爷爷挑眉：“你现在已经是陆家的一份子了，你说的话就算数。”我想了想才开口：“三位哥哥都被爷爷教得很优秀，我相信公司交给他们任何一个人都能做大做强。”爷爷笑着说：“我是只狐狸。”我也只是回应地笑了笑，并没有说话。他那三个哥哥看起来很好说话，可没一个省油的灯。随意站队可不好。陆爷爷也没有强求，而是将他三个孙子叫了进来。陈平以后就是你们的亲弟弟了，也是我陆家的恩人。未来不管你们谁掌家，都要好好照顾他。三位兄长都笑着应下，对我露出善意的笑容。但我看到他们眼底的狠辣，那一刻，我知道陆雪和林家义惨了。为了拉拢我，不需要我开口，他们就会做出行动。不过，那关我什么事呢？第二天一大早，三哥就带着我去之前住的别墅。这别墅以后就在你的名下了，我还给你买了一套海景房，你要是住不惯，可以再挑挑。他带领着我，将所有的佣人全部清退，给我安排了新的人，吩咐他们听我的。而曾经光鲜亮丽的陆雪，此刻却灰头土脸的被拦在门外，眼巴巴地看着我。我都没有理会。还没安排完重新装修的时，二哥看我穿得太寒碜，又带我去选衣服。没想到在商场又遇到了陆雪和林嘉义。陆雪倒是换了身衣服，可气场和之前完全不同。陆家的事情没有报道，林嘉义也不知道陆雪不光是被剥夺了继承权，还被赶出了陆家。
他还趾高气昂地拉着陆雪在我面前炫耀：“不是吧？什么时候穷人也能来这逛街了？你就算看上的话，买得起吗？”他嘲笑了一阵，我没有反应，而二哥却笑着起身：“我酒精过敏，喝不了。”我从说着，他打了个电话，说了几句。林嘉义顿时觉得不妙，陆雪害怕地拉着他就走。回去后，大哥立刻给我安排了重要的职务，亲自带着我撑场面。那些说过我坏话的员工，头低得死死的，一个个害怕的不行。就在这时，林父提着林嘉义的耳朵，跪在门口道歉，惹来很多人拍照。大哥只是抬抬眼，连见一面的打算都没有，抬手招呼保安将人拖出去，别脏了我家公司的地。外面大喊大叫的，可很快也没了声。但公司里却忽然传来一阵又一阵的惊呼声，原来是陆雪和林嘉义私会的丑闻，以及他被家族除名的事情被曝光了。想来这些都是陆家的手笔。比赶走更惨的是，陆雪身上的卡被冻结了，她1分钱都没有，还被各大企业拉黑了。她连份小职员的工作都找不到，毕竟没有人会为此得罪陆氏集团。再一次见到她时，她消瘦了不少，不敢说复合的话，只求我帮她找份工作。为此，她还多次提及以前的回忆，试图让我心软。可她不知道，这只会起到反效果。我拒绝了她的请求，而陆雪最终回到了那个讨厌她的家中，走上了最开始的人生轨迹。从那之后，再也没有了她的消息，我也没刻意去打听。我乖乖做着陆氏集团的吉祥物，不争不抢的混着每一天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